这事儿过去快4年了。2022年9月26号，把俄罗斯天然气送进德国的北溪1号和北溪2号同时被炸。那几天的欧洲天然气期货价格直接原地起飞，老百姓的电费账单翻了几倍，工厂停工，冬天烧壁挂炉都得掐着秒表。当时全世界都在猜是谁干的，有人说是美国，有人说是俄罗斯自导自演，还有人说是一帮乌克兰的热血青年拿着游艇去单干。但就在7月24号，德国检方通过一名被告律师的嘴巴扔出了一颗重磅炸弹，破坏行动是在乌克兰国家机关授意下实施的。这个信息来自俄罗斯卫星通讯社，报道原文说得很直白。被告律师尼古拉·卡内斯特里尼转述德国检察院起诉书的内容，原话是：有充分理由怀疑，破坏行为是根据乌克兰国家机关的指示，并在其指挥下实施的。大家注意用词，授意和指挥，这不是可能有关联，这是德国司法体系认定的直接上下级关系。咱们捋一下时间线，就明白这事有多炸。2022年9月爆炸发生后，丹麦、瑞典、德国分别启动调查，但前2个国家在2024年初就以缺乏管辖权为由悄悄结案了，只有德国咬着不放。德国联邦检察院这1年多里抓了人，审了人，现在明确指向乌克兰国家机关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在德国司法系统眼里，这已经不是一起民间激进组织的破坏活动，而是一起有政府背景的准军事行动。再来看看硬核数据支撑，北溪管道4条管线总输气能力高达每年1100亿立方米。爆炸发生后，俄罗斯对欧洲的管道天然气出口骤降到几乎为零。2022年，当年欧洲从美国进口的液化天然气飙升至历史峰值，达到全球 LNG 出口总量的近1/3。美国能源商赚得盆满钵满。德国作为欧洲最大的工业国，2022年天然气进口成本比2021年翻了3倍，制造业 PMI 连续10几个月趴在荣枯线以下。这些数字摆在这里，你就知道炸掉这条管子，谁在流血，谁在吃肉。再说回乌克兰这边，德国检方的指控如果最终坐实，那性质就变了，这不再是一场代理人战争里的小动作，而是乌克兰国家机关对欧洲关键民用基础设施的直接攻击。德国作为欧盟老大，跟乌克兰可是盟友。北溪爆炸后，德国还提供了上百亿欧元的军援和经济支持。现在德国自家检察院说，你的国家机关指挥炸了我的管道，你让柏林政府怎么在欧盟内部替乌克兰说话？当然，俄罗斯那边的态度一直很明确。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此前多次表示，俄罗斯要相关调查信息，但从来没人给过。俄罗斯总检察院一开始就按国际恐怖主义行为立案，现在德国这份起诉书等于间接帮俄方坐实了国家行为这个定性。莫斯科大概率会拿着这份文件，在国际场合继续施压，要求追究责任。更微妙的在于，德国检方在这个时间点把消息放出来，美乌近期正在谈安全保障协议，欧洲正在讨论下一轮对乌援助。结果德国自己的司法机关一记反手，把北溪是国家行为这顶帽子扣在了基辅头上。这对于想要保持欧洲团结，继续军援乌克兰的西方阵营来说，杀伤力不亚于往自己阵地上丢了一颗烟雾弹。所以家人们，这事儿走到今天，真相的大框架已经差不多了，谁干的，受谁指挥，什么性质，德国检方替我们把拼图拼好了，接下来就看德国政府怎么处理这个自己查出来的真相，是移交国际法庭，还是内部消化掉，又或者用它来跟乌克兰做政治交易。但这把火既然已经被官方诉状点起来，想再捂回去，怕是不那么容易了。我们继续盯着。